基斯坦擁有豐富的高品質各寶石儲量，使其成為全球各寶石市場中值得關注的參與者。該國提供各種品位的各礦石，各含量通常從最低約30%到最高約60%。這種廣泛的排號供應滿足了行業的多樣化需求，並確保了巴基斯坦作為國際市場供應商的競爭力。巴基斯坦的顯著特徵之一是存在出口品質的各寶石，這些礦石符合國際標準，使其成為全球買家的可靠選擇。它們具有優異的冶金性能，是生產鋼鐵、不鏽鋼和各種合金產品的寶貴資源。各含量超過50%的較高等級角石因其在合金製造中的卓越性能而特別受到追捧。這些礦石對於生產高強度、耐腐蝕的不鏽鋼至關重要。不鏽鋼被用於建築、汽車和航空航天等眾多行業。此外，巴基斯坦的戰略位置和發達的基礎設施可以實現這種寶貴礦產資源的高效運輸和出口。角石出口業對巴基斯坦的經濟和外匯收入做出了重大貢獻。巴基斯坦擁有豐富的優質鉻礦石，有能力繼續為全球不鏽鋼和合金行業做出貢獻。該國的礦產財富證明了其作為全球礦產市場主要參與者的潛力，促進經濟增長並為國內和國際利益相關者創造機會。總之，巴基斯坦的角石資源鉻含量為30%至60%，及其出口質量，鞏固了該國作為全球角石行業重要貢獻者的地位。這些資源加上巴基斯坦對優質高效基礎設施的承諾，使該國成為國際礦產市場上可靠且有競爭力的參與者。巴基斯坦在採礦和礦物領域取得了重大進步，包括為包括角石在內的各種礦物建立了現代化的清洗和提質工廠。這些最先進的設施在提高巴基斯坦礦產資源的質量和價值方面發揮着關鍵作用。對於各礦石，現代洗礦和提質工廠利用先進的技術和工藝來去除雜質並提高礦石的品位。這些設施採用重選、瓷算和浮選等方法，將低品位礦石選礦成高質量的出口產品。這不僅